欢迎探索维多利亚生活，嘿嘿，别被我生一下到喽。最近过年期间啊，我在整理以前的旧照片，发生一件很好笑，但是也很真实的事情。我翻到很多以前印象中觉得自己特别漂亮的照片啊，结果现在呢重新看了一轮，居然没有几张是我现在还会觉得好看的。而且不止如此啊，这里面很多照片呢，真的是非常的母汤。我一边整理啊，一边忍不住笑自己。我以前到底哪来自信会觉得这样子很好看呢？就在我一边笑以前的自己啊，一边整理照片的时候，我脑海中突然冒出一个很熟悉的名词——达克效应 （Dunning-Kruger Effect）。这个理论是由美国的两位学者当宁跟 Kruger 所提出来的。简单来说，他就是在讲一件事情啊，当一个人在能力不足的时候啊，反而很容易会高估自己。这个时候就是所谓的愚蠢之巅。中文的成语来讲的话，应该算是井底之蛙吧。当真正能力提升的时候呢，反而会更清楚看到自己能力的不足啊，这是所谓的绝望之谷。那经历过这段后呢，才能真正往开悟之坡爬升，让自己越来越好，朝大师之路迈进。那我越想越觉得啊，这个理论根本就是在讲我的心路历程。那先从第一段黑历史说起。刚上大学那几年啊，我第一次搬出家里住，也第一次尝到自由的滋味，然后也是第一次开始尝试穿女装、化妆打扮出门啊，正式脱离只是一个男生在家里房间里偷偷穿女装的菜鸡状态。老实说，那个时候我啊，化妆不太行，穿搭不太行，拍照也不太行，但偏偏那个时候拍了几张我自己觉得还蛮漂亮的照片，而且呢，更关键的是啊，这些照片还真的得到当时一些比较资深的姐妹们称赞，所以当时的那些记忆啊，就在我脑海中留下一个非常深刻的印象。哦，原来那个时候我看起来还蛮不错的嘛。结果现在回头看啊，我只能说一句话啦，全部都母汤到不行啊。当时我彻底掉进了达克效应的第一个坑——愚蠢之巅。因为懂得太少，所以我根本看不出来自己妆容打扮的缺点，反而觉得自己已经完全掌握变美的精髓。觉得自己已经非常棒了，非常漂亮了，这就是很典型的不知道自己不知道。接下来是研究所的那段时间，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，就是我开始玩 cosplay。当时也发现相机镜头会很吃妆，我第一次真的下定决心，不行，我一定要好好的学习化妆。那在学习的过程中，我也发现一件事情，眼妆真的超级重要。所以我把绝大多数的心力都丢在眼妆上面，跟大学时比起来啊，这个阶段其实是有明显的进步的。但是现在回头看呢，那个眼妆哦，其实就是用力把眼睛周围涂黑而已啦。只要眼睛没有全力睁开，旁边人看起来就是一团熊猫眼，就黑成一团。尤其是我天生眼睛就小，又是单眼皮，这个熊猫眼看起来更明显。那这个时期的照片，现在的我看起来是偶有佳作。但是更多的照片呢，看的还是直摇头啦。那这个阶段我正处于达克效应的绝望之谷的路段，我开始意识到技术没有那么简单，但是我还抓不到平衡点，还不知道从哪边开始改进。那后来 cosplay 玩了一阵子，也累积了很多化妆失败的经验，我终于发现问题的核心了。原来不是眼影颜色不对，也不是眼线画的不对，而是眼皮结构不对。想要有好看的眼妆，就一定必须要有一个明显的双眼皮。我有看过我之前这一支双眼皮教学影片的观众啊，就知道我是多么重视双眼皮，就是从这个时候开始的。我开始非常认真的研究双眼皮，也发现啊，有了双眼皮之后，真的可以让整个眼妆大升级。这段时间呢，就开始会出现比较多那种，一直到我现在回头看，都还是会觉得好看的照片。不满意的照片还是很多啦。但是这个阶段是我第一次觉得，我的妆容真的是开始进步了，代表我终于走出了达克效应的低谷，开始往开悟之坡爬升。我开始知道什么是真正的美，那我真的需要的是什么，也开始对细节有更高的要求了。后来因为各种原因，我中断打扮化妆好几年，直到大概2年前吧，我才重新回到这条路上。我其实蛮庆幸的，技术没有退化太多，但是看着看着我又开始不满意了。虽然呢，我已经懂得怎么粘出双眼皮了，但是我一直觉得不够漂亮，然后粘出来形状也不够稳定，也很难每一次都是对称的。我试着靠钻研新技术去解决，也算是有取得一些进步啦。
但是过了一阵子，我非常清楚的感觉到，光是靠技术呢，已经是极限了，我没有办法再更好。偏偏我又是一个追求好还要更好的人，这个对我来说当然是不够的。所以到最后啊，我选择透过医美的方式，让自己可以再升级。而且到现在呢，我还在持续的精进中。很有趣的是呢，现在的我反而比以前更谦卑，因为当你懂得越多，看得越多啊，你就会发现自己其实还有很多不足的地方。在这样不断进步的过程中呢，我常常回头看以前那些我当时觉得自己很满意的照片或影片，心里呢通常都会浮现某些想法，比如说我怎么会觉得这样很好看呢？我当时的标准是不是有点低呀？或许我的经验就是一个非常标准的达克效应的例子，而且说不定再过几年，当我回头看我现在的照片跟影片，或许也会有一样感觉哦，可能又会笑现在自己，哎，那个时候我怎么会觉得这样很可以呀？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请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然后记得看我更多影片。希望大家都可以越来越精进，让自己越来越漂亮哦。拜拜。